楼下这个广场舞是屡扰民啊，协商无果，看我如何应对。我老家呢是住在这个2楼啊，有天早上呢，睡梦中的我呢，猛地被一阵高昂的一个音乐给吵醒了。睡眼惺忪的我跑到这个窗户一看呢，原来是一个老头呢在那边吹着唢呐，另外一个老头呢是拉着这个二胡啊，旁边呢还放着一个音箱，伴随着几个老太太那是翩翩起舞。我拿起手机一看呢，现在才6点钟啊，正是呢最好睡觉的一个时候。我先对着呢楼下大声的就叫这个大爷大妈嘛，但是这个音乐声实在是太大了啊，我愣是喊破我的喉咙，也根本就是没有人理我。于是呢，我就穿上衣服就到了一个楼下，对其中的一个大妈说呀：“阿姨啊，您这一大清早了放这么大一个声音，放这么大一个音乐，严重打扰到我休息了。”跳舞的大妈立刻就回应说：“小伙子啊，现在都几点了，你还在睡觉呀？我们马上就要参加演出了啊，得抓紧时间呢练习一下。一会儿呢，我们还得送我们的孙子去上学，还要买菜，没有功夫排练呢。”我说：“阿姨啊，您排练归排练，你就不能找一个没有人的一个地方吗？我们这些邻居们都还没有起床呢。”大妈这时候就撇着嘴说：“啊，年轻人呢，一日之计呢是在于晨，你睡这么晚能有什么出息呀？”这时候呢，隔壁的2个邻居呢也是一脸迷糊的，也是下来了啊。其中有一个呢对那个大妈说呀：“阿姨啊，我老婆是刚怀孕，你这么折腾这么大的一个声音，她怎么养身子呀？你可以到那边前面的一个公园去跳。如果说呢，你们继续在这边跳的话，我就投诉了。”大妈听他这么一说，脸上完全就是有点挂不住了啊，就把脸给拉了下来，说：“那公园太远了，我们怎么去呀？我们的身体怎么的，走那么远累不累呀？而且呢，在哪里跳不都是我们的一个自由啊？你们是管不着的。”旁边那个邻居见状也说呀：“你孙子上学，我家的孩子也是要上学的，一大早呢就被你给吵醒了，还怎么学习呀？”阿姨赶忙说道：“你还知道学习啊？我孙子这个时候早已经起床，早已经晨读了。早起的鸟儿有虫吃，你不知道吗？”说着呢，在我们不可思议的一个表情中呢，继续是舞蹈起来。此次呢，谈话算是不欢而散啊。接下来依然是每天早上6点呢是准时开干，一下呢就干到7、8点钟。就这么过了几天啊，我已经快成这个熊猫眼了。上班的时候也是无精打采。隔壁2户邻居呢更是受不了了，于是呢，我们一块儿就去那个物业里面说明了一个情况嘛。物业呢全去劝说，大爷大妈就叫嚣着说：“我们物业费给你们交了那么多，现在我们跳个舞都不让跳，你们明摆的就是欺负老人嘛。”物业呢见对方呢个个都是这个老人，也不敢如何，跟我们说呢，他们呢没有这个执法权，只能够进行这个劝导，实在不行的话你们就报警吧。无奈之下呢，我们只好是报警了。警察来了之后呢，跟大爷大妈们也说了这个情况，说呢他们是违反这个环境噪音污染防治法的规定，是要罚款的。他们听完之后呢，只好呢收起这个装备是回家了。但第2天呢依然是继续啊，声音呢还比之前呢是放的更大了，团队的人数呢也是越来越多，好像呢就是在报复我们一样啊。我顿时感觉非常的无奈，就躺在这个床上开始苦思冥想。突然呢想法是一闪而过，马上起身呢去买了一大袋那种干辣椒，然后呢在邻居群里面就通知那种左邻右舍，明天早上啊把这个门窗呢是紧闭，没有我的一个通知呢，不要开这个窗啊。到了第2天早上呢，我戴上这个口罩，然后拿出来买的一大包这个干辣椒，对着窗户呢，那就是一顿的猛炒。然后呢，搬来这个风扇啊，对着炒辣椒的那个锅是30度方向开始喷气。不久之后呢，这个楼下就传来一阵阵剧烈的一个咳嗽声，然后呢，就有大妈呢在楼下开始骂街啊。楼上呢，你在干什么呢？一大早炒这个辣椒是要辣死人吗？我回应这个阿姨，哪条法律规定我不能够在自己家炒辣椒的？我的邻居都没有什么意见，你住那边，你住那么远，住东边了，你跑来喊个啥？大妈呢是一边咳嗽一边大骂：“你个没良心的，你这是想害死我们吗？”我根本不予理会啊，继续的猛吵。然后大爷大妈呢也是无可奈何，然后骂骂咧咧的就这样散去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邻居是左右开弓，连续的爆炒2天辣椒之后呢，大爷大妈是彻底呢告别我们楼下的一个舞台了。听邻居们说呢，他们是搬到了隔壁的一个公园。其实呢，我也是能够明白了啊，这些大爷大妈呢聚在一起，然后健身娱乐呢是一件好事，但是呢，可以选择正确的一个地方进行。如果说呢，你的快乐呢，你自己的快乐是建立在别人的一个痛苦之上，那真的是万万不可取的啊！不知道呢，大家都觉得我做的对不对啊？如果说大家遇到这样的事儿，大家会怎么做呢？也欢迎在评论区里面留言分享。我们下期再见。